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原创独家出品不朽凡人，作者俄式老五，播讲小编 C 烟水笑。第426章，我没读过书。你是何人？莫无忌的语气有些寒意，就算是知道对方是半仙域的道主，他也依然不惧。这家伙修为比他强一些，可再强也是和他一样处于同一个层次，都是地仙境界。作为一个没有灵根开辟了脉络修炼手段的祖师，他要是害怕同一境界的修士，那他这个开辟祖师也太弱了些，这脉络修炼一脉也不用传承下去了。我乃广玄，现为半仙域的道主，这两位是求仙盟的盟主孟天玉和大漠盟的盟主钱月。广玄语气平缓，并没有一来就责问莫无忌为何动手杀人，反而向莫无忌介绍了他身边的二人。莫无忌的目光落在了孟天玉身上，同是兄弟之所以不敢来半仙域，除了得罪府爷之外，还有就是得罪了这个家伙。而且楼川和师兄也是被这家伙木化了灵络，若非是他，楼川和师兄差点就会陨落于半仙域里。这家伙可以利用瑞木气息，甚至凝练自己的法术神通，很是厉害。孟天玉脸色木然，但他的目光之中却闪烁着厉芒，不时地从楼川和同事兄弟身上扫过去。原来是广道主，没错，我就是莫无忌。莫无忌也是一抱拳，尽管他地仙一层可以秒杀同阶，但想要碾压这个道主他还差了些。当然莫无忌敢回来，他也相信对方不能碾压他。莫道友神功惊人，这件事情的经过我也了解过，洪道友一来就将莫道友围住，这的确是欠妥，我半仙域人人平等，洪道友这种做法激怒莫道友出手，也算是有因有果。看在我的面子上，也为了半仙域的和平共处，莫道友就此罢手如何？广权语气更加缓和。莫无忌对着广权倒是另眼相看了，他以为广权和孟天玉一来就会让他对府爷赔礼道歉，然后借机对他动手。事实上他早已准备好了，一旦广权和孟天玉动手，他会全力祭出漫天雷剑，然后将这儿杀上一个血流成河，再借机干掉孟天玉。没想到广权一来就抱着息事宁人的态度，并没有借机发作。也不知这家伙是怎么想的，要说广权是怕了他莫无忌，莫无忌是绝对不会相信的。广权作为半仙域的道主，哪怕他将府爷也杀了，对方也不会惧怕他的。要知道这家伙可连当初的五幽道主都敢斗，而且还把五幽给阴了，唯一的可能就是广权利用自己削弱府爷，然后在这儿向众多修士表达出他作为一个道主存在的意义。府爷心里一沉，他知道自己被广权踢开了，没有利用价值，他洪府级什么都不是。广权之所以说现在就此罢手，可不是要保住他洪福基的小命，而是要在半仙域树立起自己的威望。反正自己这边死的人再多，也和他广权没有半点关系。广道主既然说罢手，那我自然没有意见。莫无忌毫不犹豫地说。在广权表面和煦的劝说下，他知道如果要再不罢手，他面临的将是众多强者联手的攻击。他的确很想杀掉府爷，不过现在不合适。府爷经此一役，必是元气大伤，甚至连地下黑石交易都做不起来了。他要杀府爷，随时都可以。到那时候，广权绝不会站出来废话半个字。至于孟天玉，莫无忌现在还想着能不能动手。如果他动手，广权又会有怎样的反应？对求仙盟众多的会员，莫无忌倒是不在意，这些会员在求仙盟也不过是为了求生存而已，
并没有多大的忠心。到时候十个人当中有一个能站出来帮孟天宇，就已经是很不错的事情了。当然还有一个更重要的，莫无忌还要和广权以及众多的盟主交换碎灵石。一旦在这里大杀一通，他很难再找到好的碎灵石交易途径，更有可能惹来先前对岸的强者。带上西沙，我们走。傅爷强行将一口怒气咽下后说道。莫无忌冷笑，还想带上西沙？他一伸手，天机棍从西沙身上飞出来，落在了他的手心。而在天机棍飞出的同时，西沙彻底气绝。看着地上死去的西沙，莫无忌淡淡地说，第一次我放过你的时候我就说过，别有下一次。傅爷双拳握紧，心中怒火疯狂燃烧，可惜他并不敢动手，他知道莫无忌是在找机会让他动手。没有人说话，所有人都在看着傅爷，想知道傅爷会怎么做。傅爷，我们还是走吧。赶来的苦亚也知道他一样小看了莫无忌了，深深吸了口气，傅爷转身就要离去，他还是压下了内心的火焰。洪府吉，就这样走了吗？莫无忌淡淡的声音传过来。傅爷忽地转身厉声喝道，莫无忌，你杀了我11个人，还想怎的？莫无忌抓出了一枚玉简，平静地说，没什么，只是你欠我的碎灵石要不要还呢？要知道当初我可是先给了你黑石，没有要你碎灵石。傅爷一愣，这时候他才猛然想起自己还欠莫无忌5000碎灵石，不对，好像还有利息。原本已经压住自己愤怒的傅爷此刻再也忍不住了，当场就是一口鲜血喷出来。当初拿出这样一个借条，那只是为了救西沙而已，从始至终他傅爷就没有想过要归还这些碎灵石。没想到莫无忌还真拿着借条过来问他要那些碎灵石，周围的人也恍然大悟，难怪傅爷和莫无忌有仇，感情傅爷要了莫无忌的黑石没给碎灵石。这也不对呀，傅爷这种狠人不给碎灵石还会写下欠条啊？仔细想想也不是不可能，傅爷就算是给你1亿碎灵石的欠条，你敢去要吗？现在真的有人来要了，而且还是在众多耳目之下公然要账。还欠你多少？傅爷知道这一关他必定过不去，现在莫无忌连借条玉简都拿出来，如果他敢赖账的话，那莫无忌再对他动手，连广权都找不到借口帮他了。更何况广权在见识了莫无忌的实力之后，根本就不想帮他的忙，他广权现在也不过是维护自己的威严罢了。之前你欠我5000碎灵石，加上每个月500利息，12个月一共是11000碎灵石，那利滚利的算法太复杂，我没有读过书也不懂。哼，谁让我不读书呢？索性我吃点亏凑个整，就按照你欠我10000碎灵石计算，再加上利息，12个月你一共欠我22200碎灵石吧。莫无忌说着还叹出一口气来，似乎吃了好大一个亏一样。傅爷喉咙一甜，差点再次吐出一口鲜血来。见过无耻的，没见过如此无耻的，利滚利也远远没有20000碎灵石啊。莫道友，就按照利滚利算吧，啊，我来计算。算盘拨动了手中的算珠说。莫无忌却是一摆手，语气冰寒地说，你是欺负我没有读过书吗？谁知道你算出来对不对？莫非想要不还？哼，那很好。算盘如果知道莫无忌是地球上的药物和生物两大学术专家的话，估计会和傅爷一样当场吐出血来。傅爷对算盘摆了摆手，抓出一枚储物戒指就丢给了莫无忌。这里是22000碎灵石，将玉剑还我，大家两清。
之前就算是有10000枚这样的玉简在莫无忌手中，他洪府吉也绝不会当回事儿。现在他见识了莫无忌的厉害之后，再也不敢将欠条玉简留在莫无忌手里。如果不收回来，他肯定过几天莫无忌会继续拿着欠条找他要碎灵石。莫无忌抓过戒指，神念扫了一下，将玉简丢给了府爷，淡淡地说：洪府吉，以后我有生意还是会去找你做的。府爷脸色铁青，抓过玉简甚至看都没看，转身就走。在府爷走后，广权满脸堆笑地对莫无忌抱拳说道：不知莫道友可有空去我道主府上做客一训。莫无忌本来就要找广权交易，现在广权主动邀请他，自然不会拒绝。他笑着说：多谢广道主邀请，我正想去拜会一下道主呢。莫道友真是好本事，不但一手雷技让我等望尘莫及，连化解瑞木气息亦非我等能够比拟啊。在一边的孟天玉忽然说。孟天玉的意思自然是要广权对莫无忌提防忌惮一些，可是他却忘了莫无忌是怎样的人，忘了他曾经做过的事情。不等孟天玉把话说完，莫无忌就打断了孟天玉的话：孟盟主，我还有些账务要和你清算一下。如果孟天玉不说这个话，莫无忌还在考虑要不要找借口对付孟天玉，现在孟天玉主动提起来了，那可就别怪他动手。说完这句之后，莫无忌转身对众多旁观的修士抱拳说道：各位道友，我师兄楼川河刚刚进入半仙域，就莫名其妙被孟天玉这个所谓的盟主木化了灵络和身体。我相信那可笑的理由大家都清楚是怎么回事，现在我希望孟盟主能给我一个解释，不要用可笑的借口给公正的半仙域抹黑。楼川河的事情知道的人并不多，毕竟楼川河不过是个新人，当时也没和莫无忌一样被通缉到人人皆知。现在莫无忌说起来，周围的人立刻四处打听，缘由很快被扩散出去。孟天玉脸色一沉，他没想到莫无忌真敢在这时候挑衅他。洪府吉怕他莫无忌，他孟天玉可不怕。不朽凡人本集播讲完毕，欢迎继续收听由小编 Z 和捏水笑为您播讲的《不朽凡人》下一集。